我说怎么听到这后面有一只蓝雀在叫？看一下，这家伙在这个花瓶里面喝水。嘿，又来喝了。这是放在后面的几个废弃花瓶，下雨天接的。喝饱了之后又跑到房顶去了。这家伙今天好像没有那么怕人。你看他喝完了之后，飞到房顶上一直给我盯着。难道是找不到吃的了？我们去给他拿点西红柿上来。这，在这等着再来。给你吃。前面给他倒的饲料，蹭吃的麻雀太多了，一会儿就把它吃完了。开吃了，看样子是真的饿了。现在进个冬季，外面那些野果全部都没有了。它又不像松鸦了呀，还可以在地上刨那个松果吃。我不给你放吃的，你也只能去刨垃圾堆的。咦，噎到了，吐了，咋回事啊？来，别动，我摸一下。他不让我摸，完了，卡住了。哦，上去了，动作还很灵活。你不要看它尾巴那么长，还是碰不到它。再给它拿点肉。对，来下来。可能是被那个西红柿皮卡到了，一直在这吐，粘到那个舌头上去了。吐出来没？它不让人靠近。来，吃点肉。哎呦，这家伙贪心，你看，每次叼的时候一次叼好多，叼的满一嘴又要跑了，他不让我靠近他。哦，你看他，我们刚一转身，他还带了一只喜鹊过来，那个喜鹊在房顶，不敢下来。再给他放点饲料在这里，我们人站在这里，喜鹊不敢过来。好，放在这儿让他们吃吧。我听到那后面好像有松鸦的叫声，不知道是不是开饭。带上这个瓶子到后面去看一下。你就在这吃吧，啊！果然是松鸦的叫声。哦，飞走了，追了一座山都没追上，可能不是开饭。看样子开饭真的是迷路了。看一下这山好大，今年我都没看到过它。不知道它飞到哪里去了。